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如果对这台音响有兴趣的话，我下面会做比较仔细的试听，各位可以听一下。记得一定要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如果有相关的影片，连结会放在下方，也欢迎在留言区留言哦。好，我现在音响已经连到手机蓝牙，那来放个音乐。好，然后我会把麦克风放在音响前方，希望可以录得比较清楚一点。先换一个。现在回到的是标准模式。
好，那现在让我们也来试一下收音机好了。看这种小学4年，你看这种场面，你的感觉是什么？好，这种太多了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就是邓丽君，里面有邓丽君，邓丽君在我们的守夜人全新单曲《我睡不着》，然后加酸菜，对对对。现在是收音机，ICRT。Welcome to Music Munchies here on ICRT FM 100. It's Caitlin, and today is all about the throwback. 好，那我们试听就到这边。我对于音乐的话，好，那我们试听就到这边。希望耳朵比较尖的朋友可以听得出它的音质。我个人的话，我耳朵是不尖的啦，但是我是觉得音质还不错啦。那我也只能使用麦克风录音测试给各位朋友听这样子。希望对有兴趣的朋友，购买前的考虑的时候有所帮助。好，那今天测试就到这边。那记得按赞、订阅跟分享我的影片哦。好，拜拜。